各位同学有特别留意或注意到的。那有些同学可能没有直接的感受，不过我们这个就要让同学知道啊，这个差别在什么地方啊？好。好，第一个，我们在成立社团之前哈，其实我们要先了解一下学校为什么会有狗啊。那一般来讲，但我们之后会谈论一下哈，这个因为一般来讲，我们看到一个问题都是很直接的，对不对？都是面对面的嘛，对不对？看到一个人躺在路边啊，然后受伤，或者是他需要帮助，这个是很立即的问题嘛。那可是我一般都不会想到，为什么这个人会躺在那边，对不对？他需要什么样的帮助？他是什么原因？这个我们比较不会想。第一个都是直觉的，啊，通常你做一个设计都是直觉。其实我们也是，啊，我们第一个看到动物，等一下会讲社团怎么发生了，好不好？现在讲好了。其实我们社团刚开始的时候，就是一个学生在 FB 上面贴了一个话，说学校的那个九村那边有一只小白，其实那学生还蛮多人认识他的。好，那他说他脚好像受伤了，可是好像要带去看医生，他们没有钱，这样。那因为就是这样这个直觉的想法，就贴了一个这样的东西。好，连串的这个结果之后，就变成有这个社团。好，那当然就是另外一个老师看到了，他就觉得他需要带他去看医生。然后再来就是倒霉的我啊，因为我的车最烂啊，因为所有老师车都不错，所以我车是那种很烂的车，因为大概20年的老车，应该有可能愿意载狗，好，所以他就来找老师。我说好吧，就载啊，对不对？心里想，我车有那么烂吗？真的只能用来载狗。你知道流浪狗，我们现在狗现在好很多。我们现在有狗啊，你真的如果愿意去闻它的味道，它没有外面流浪狗那种臭味。为什么？当然没有特别洗啊，我们当然固定一段时间会洗，可是没有特别去洗它，因为它吃饲料，它不是吃外面的一般人的食物，所以它不会有那种很臭味道。如果你们有兴趣，可以去闻闻看。那不要闻对位置啦，有些重要部位还是蛮臭的，不要闻错。好，所以就因为这样子，所以就开始整个老师才开始对动物的关心然后当然更重要就是那个老师跟另外一个同学他们两个就是因为看到这个事情，他直觉的反应就是这个然后我们才开始一连串的东西。不过我们先介绍一下在社团之前我们先了解一下。一般我们学校的狗大概就这几个啦，都是校外来的，对不对？那校外来的它主要是2个，一个是那个就是校内的狗，本来就有的，来了之后它就在那边留下来，因为有东西吃。其实最主要是因为食物啦。像有的人讲说你不要喂食就不会有狗，这是事实，我们不否认，对不对？可是问题是说，我们就是社会上就是有很多有爱心的人愿意去喂狗。对不对？愿意去给他们食物嘛？再来就是说，我们学校因为是人住的地方，一定就会有食物嘛，对不对？垃圾场会不会有食物？学生吃完的便当，万一随便一丢，上面有没有食物？就是有嘛，他没有故意要喂，还是有食物可以吃嘛，对不对？像这位同学吃不完的时候，有可能就看到一只可爱狗就拿给他吃一吃，对不对？不要浪费食物嘛。所以这是外面，再来就是最主要可怕的是狗会生小狗，就在我们学校里面生。那个生小狗就如果它有办法生存，其实通常都生存很困难。如果它有办法生，比如说生个8只、7只或者是6只，它可能生存1只、2只下来。可是生下来它就会继续再生，那个是比较可怕。再就是弃养，最近我们学校有些同学在弃养动物那弃养一般来讲，根据当然老师没有做过调查可是根据之前因为以前学校单位他们处理狗，他们有做处理狗的工作他们说弃养是占最大宗的。也就是说什么？同学在学校4年养了1只狗，然后养到毕业了，完蛋了，带不回家。对，带不回家，家长不愿意丢学校，对，就拿来学校丢。那通常这种弃养占大宗至少我们现在看到，我们觉得弃养是占很大宗。等下老师会跟你讲弃养为什么是最糟糕的一种行为就是对动物伤害是最大的。好，那过去学校怎么处理？狗出现怎么办？你们会怎么处理？你会行政单位想一下，是要模拟一下嘛？你解决社会问题，你要考虑到各个不同位置的想法什么，你才能找出一个最适合大家的一个解决方案出来嘛。如果你是现在我们应该是总务处在管嘛，总务处
你是总务长，你怎么办？狗越来越多怎么办？安乐死。啊？啊，没有，有的真的是会这样啊，但是不是他自己拿去安乐死，他是会送到收容所去。那我们收容所你们知道吗？收容所我们现在所谓学校政府成立的一些收容所，大概都7到12天就安乐死，没有人领走的话，啊，那等一下我们会讲那个等于人间炼狱啦，啊，那个像之前好像台北县一个他们一天就执行70只狗的死亡，70只，一天就是，而且那算少的，一天，所以你看你每天算那样一个单位，1年就执行了多少狗死亡，这个是我们不知道。我们活在这么快乐的，每个同学开开心心的，我们不知道有那么多生命就在那个收容所死掉，那简直是人间炼狱啊！我们更不要讲，他在死之前是受尽各种痛苦、病痛的，啊。好，那当然我们先看这个就是学校处理方式就2个，一个就是野放，野放是什么意思？就是我抓了，我丢在别的地方，这叫野放，那我们学校还好，我们学校是佛教学校嘛，我们宗教学校对不对？我想总务长还不至于把他送去收容所让他安乐死，或者叫国狗大队来抓，还不至于这样，可他们就送到山上去野放，野放好不好？可是你不希望学校有狗狗越来越多怎么办？野放好不好？老师以前碰过一个学校行政人员，他认为他的野放是一种很善良的行为，他可以大声的跟你讲，我没有送到收容所，我只是野放，野放就希望他能够找到一个，搞不好有好的人家看到他，会把它收起来养，对不对？你们同学在场有多少人是因为狗跑到你家里把它收起来养？有没有这种情形？有有，确实有，我们家以前也是，对不对？他就死皮赖脸一直跟着你，没办法，然后呢，门关起来，他就在外面守10天10夜，没办法，你只好养它了，那种狗有，但是很少，对不对？很少有这种可能性，对不对？所以他们就而且他们都常常丢到山上里面去，那野放为什么不好？你知道我们台湾流浪狗的平均寿命是几岁？你们家谁有养过狗？你们谁家有养过狗？你们都养多久？你们养多久？14、13、14。那算很久了，那就是照顾得非常好的10年以上应该差不多，就是有人真的认真在照顾啦，10年以上差不多。可是你知道外面流浪狗平均寿命是多少？2.5年到3年。有人讲2.5年，有人做3年，因为流浪狗不好统计嘛，可是他们就是做一个初步，2.5年到3年。为什么？因为你真的没有照顾狗，你真的不知道，他们病痛一堆，外面传染病非常非常多。像我们可以活得这么好是什么？我们一出生就打了各种疫苗，对不对？我们就身上可以免疫了嘛，对不对？有一些重要的病痛都不会在我们身上，可是狗不是啊，它是野生的，没有人出生帮他们打疫苗，然后再来是他们死通常都是非常非常痛苦的，因为他们就皮肤病、拉力狗你讲的，或者是身上有一些虫什么，就爬满身体。我们有看过那个照片，然后一解剖开来，身上还活着虫在那边跑，很可怕。可见他死之前是多痛苦所以千万不要认为野放是一种好的行为当然我们不是怪那个行政人员或者学校，因为一般人真的是这样，谭老师之前也是这样想。野放嘛，野生动物不是要野放嘛，对不对？它就是野生动物对不对？可是动物是那个狗是很特别的一种动物它是跟人的关系是非常深的它不是一般的野生动物。好，那当然一开始是野放，野放那就是会循环嘛。等到1年之后，学生开始丢了，等到今年暑假4年级毕业，就全部学校狗又多一堆，然后等到开学前赶快抓一抓，全部再抓去丢，丢一丢，每年都要做同样的事情，学校的狗的问题并没有改善。那之前最早那个是学校有一些3星人士3星的一些主管他们就用圈养的方式，圈养是什么？而且还是成立社团，就是狗狗工作社之前还有一个社团他们是用圈养的方式。那圈养方式是什么？其实很简单，就是把狗全部抓起来关到一个笼子或者是一个场地一个范围。然后呢，他们是怎么办？他们也懂得遛狗，他们都是爱狗的，他们就是傍晚的时候就牵一堆狗去遛狗，晚上再把它放回去。然后学生就要负责扫那些大便清洗等等，所以他们也有做到照顾的工作。而这种情形养的方式，那些流浪狗就被家犬化了，他们其实就是变家犬，就是他们会认主人了，他们就认为说带他们进出的那些人就是他们的主人。其实赛琳帮家犬在
在照顾。可是问题现在并没有解决，我们看一下。好，我们看那个圈养这一部分啊，圈养这一部分，圈养第一个很耗人力，你每天都要去清，你要去喂，然后再是你要牵它去遛狗，遛狗那是很可怕的事情啊。好，那你要有人去做，那个其实要很耗费人力的。更重要的是狗是关着的，平常都是关着的，也是很不自由的。好，再来就是你把它加权化，你变成是你就是事主。好，这在法律上是会有问题的哈。等一下我们看为什么圈养对我们学校照顾狗来讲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再来是狗越来越多，那一定的，它不会因为你圈养，它其他地方就没狗啊，它照样丢啊，外面的狗这样跑进来啊，那你怎么办？那些狗要怎么办？你再继续圈养，天哪，我们学校到时候不用招学生，满山满谷都是狗了，对不对？每天这样弄就全部都是狗的，所以我们干脆做南华狗这样就好了，好，靠那个观光收入来收费，对不对？对不对？所以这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最后那个社团就倒了。然后就整个就失败。好了，刚才也有讲到野放，野放当然最大的问题其实违反法令的了。在动保法里面是规定不能随便弃养动物的，不能随便乱丢动物的。不能说我今天不想要的动物就跑到隔壁村去，把它丢在隔壁村，那隔壁村看看，怎么又多一只狗，再把它丢回来，那狗永远丢不完，对不对？这是不可以的，是违反法令的。然后当然破坏生态环境，对不对？突然多了好几只狗。对，那边搞不好有一些不错的生物啊，或者什么之类的，可能也会产生一些破坏。不过这个细节老师没办法讲很仔细了可是这种行为倒是不是很好的再来现在没办法解决狗的问题，就是学校有狗的问题，就要一直丢嘛每年总务处开学前就是有捕狗大会，对，用各种手段，而且更糟的是他们通常捕到的都是那种很乖的狗，那种真正凶的或不好的他们抓不到。他们都用捕兽笼嘛，诱捕嘛，只要被抓到一只，其他只看到了就不会再进去了。狗很聪明，狗真的非常聪明，所以效果又不好，所以它不可能全部一次抓光。其实不要想象，它再抓1、2只，然后数量好像有少一点点，然后交差了之，大概就这样，然后第二年又越来越多，就是这样。所以这几种方式都没办法解决狗的问题，所以呢，我们才成立这样的一个社团那刚刚我们讲的成立的缘起，对不对？就是主要就是2个有爱心的老师跟学生，然后再就是开着拖车的一个老师，就是我，就是在下我，非常倒霉，真的非常倒霉，然后就变着真的，我那阵子我看1个月大概载了4、5次的狗到医院去，1个月至少要出车了，要在医院，因为那时候。我们刚成立的时候，学校所有的狗都没有结扎，因为我第一个最怕的就是小狗。我们第一个处理问题就是小狗，因为刚开始那时候还没成立，我们已经在开始照顾狗，然后有时候有些喂养的动作，可是都没有定时，没有定时间都没有。然后突然有人跟我们讲说学校那个有小狗，一次丢4只，然后没过2天又丢2只，然后后来1只死掉。那个时候我们才警觉到，哇，天哪，这样生下去不得了。那我们真的小狗你怎么办？小狗刚生出来怎么办？它没办法像在外面它自己去觅食，没办法，或者你给它食物，它就自己跑去吃，不会。而更重要的是跑到外面被别的狗咬死，那你要怎么办？你唯一一个手段就是送养，你就要做送养动作，那个是非常非常可怕的经验。老师曾经送过，老师曾经有一个人，他说他要养狗，然后我就给他说，他说要看狗什么样子。我所有4只小狗全部载回去台中，就那天晚上4